好，即马咱这时节啦，已经进入春天，温度是咧黏咪寒啊，黏咪热。这个时阵啊，拢较高感冒，佫会加扫。伫网络顶面刷咧传讲，那个红茶透绿茶，甲摕来啉，就会当止扫。佫真正有人甲试3工啊，讲有影有较袂扫啊。咁真正安尼，咱来听医生安怎讲。对，这样就好。这杯饮料切好势了后，斟出来看是什么茶，面顶写着绿加红，这杯就是绿茶加红茶。安尼两种茶透蓝做伙，最近这种绿茶加红茶变甲真红，有饮料店正式来贩卖，听讲一工会当卖5万杯，因为有人啉了感觉止扫原来真有效哦。你会想尝试吗？如果你咳嗽的话很严重，你会不会想尝试一下？如果一直咳的话，然后看医生又不会好的话，上次之前有人跟我说吃什么佛手香加盐巴可以止咳，结果我吃下去喉咙超痛，一直咳，就乖乖去吃药睡觉。网友分享家己的偏方，就是无糖绿半糖红。这毋是家己发明的，是听一个阿伯建议，无想到家己试3工了后，真正有效。但是为医学的角度来看，也无啥敢相信。医生讲无糖绿加半糖红一定要温温的，因为冰会刺激气管，颠倒扫搁较厉害。绿茶加红茶会当大量的补充水分，加减有一种冲散痰液的效果。另外，茶含有茶碱、咖啡因的成分，会当降低气管的负担，安尼可能就会较袂扫。风热型的，就是有发炎的状态，那你喝这些红茶啦，或者是绿茶啦，它也有这种相对清热解毒，然后就是润喉的效果。风寒型的咳嗽，如果你又喝了这个绿茶、红茶，就寒上加寒，你就会发现怎么越喝越咳嗽。感冒的类型无同，绿红茶带来效果也无同，有可能愈啉愈严重。医生提醒，这饮品敢若当做辅助尔，效果当然就看人啦。若是扫假真正足厉害，也是紧紧去医生看哦。民事新闻综合报道。